主任平时在变啥棒啦？客户哪会同意伊踮咧客白白房黑白做法的？这实在足奇怪。安怎？康成功？只要把这款火星的湖水抹在每一个人运动上，就可以防去有江道成甲下酒啊。就算讲伊的魂魄藏在黄金的身躯顶，伊嘛真歹借黄金的手抓骗鬼屁怪。隔壁魂魄佫真正偷藏在王文金的身躯底，完全哦，是我又甲准准准啊，无怪啊。不过，伊会用迄种命令的口气叫我去甲武山集团吃掉。阿妈，咱紧甲迄火星湖水摕转去，互大家抹。嗯，好。尤其是阿姐，伊即卖离黄金上远，伊上需要替家己设下安全的结界啊。啊无，万一若去予黄金发现讲伊伫个野生湖边，是为着要探伊的气息，阿姐就危险。那是咱家来去啊！原来客白会是保命符哦，那呢，我都要趁早摕到，安尼较安全呐。虽然我对伊朱丽萍的话题是无遐尔相信啦，啊，不过伊敢掠家己上界重视的人来做实验，绝对是因为伊真有自信，所以迄罐保命水哦，绝对是有效用的。这壶啊壶哦，这尔啊珍贵哦，哦，一点啊都袂用来闹高气。确实有听到隔壁的阿一声，应该无听唔到。隔壁，隔壁，江道成，都已经昏迷啊，搁遐尔当生呐，加丢一点仔，我就要甲我计较。差一点仔，惊到三魂七魄飞了了。若是有这哦，来做我的护身符，我就无惊去予王文金哦对我下手，去逼我做一挂我不想要做的代志。王运金，阿强，真久无看呢，气色阁未歹。看起来你伫个东阿来生活过了阁真舒适呢。我过得好还是歹，跟你是点仔关系拢无。阿强，做人都要知影感恩，尤其是对我这帮助你提早解释出来的文静人，上起码也要说一下多谢嘞。嗯，无你敢有看到别人来接你？当然是我私底下动用关系，无够像。我甲你的交情无遐尔好，你无需要遐尔低薄。杨超强，若是我会当让你见到你心内白盈盈的，安那，敢会心动？你若外头找你走。以后就千万唔通怨叹哦。王金无可能安尼讲话，
敢不敢你是江道成？安娜，敢有兴趣跟我开讲一下？我遐尼久就干那安尼尔，我是变哪土工都行啊！啊，不是讲我带天兵，讲我是制裁者，我是蒋家的传人。金门厝啊，咱小参详一下，你要听我的，已经无偌济时间啊啦，拜托拜托拜托！想那比，比着我，哦。去，没得，去我比的迄个目标啊！你即摆是伫叫水啊？我哪敢？无阿公，我是要哪讲啊？这是恁啊！蒋家代代相传的法器，伊的辈分呢，比你我都较悬的呢，所以呢，你就要较尊重的。咱人有精力、气、骨、神、精、五行，对应呢，金木水火土五行呢，会化作天道轮转、生生不息的能量。加上溪崖的法力加持，就会当呢降妖伏魔。剑，嘿，伏魔。哦，阿公，厉害呢！只要看清楚，有，你是一边的，为上紧的目标开始呢。但是你也会记得，心存坚持。这就是功力的问题，继续练就无问题啊！对家己呢，要有信心，知无？我知。交代给你啊，爱跳掉，嗯？是，多谢阿公。所以
我拄只写冰棒。金光孙哪在我手里呢？我拄只明明在空调桌顶啊！交代给你啊，爱跳掉，嗯？金光是金光出的力量，何公来帮侬搞个指导？谢阿公，我一定会把俺钟家这台小姐你打起来，好好练习，要考阿公你的高中。不管你是信还是不信，这摆我真正想要弥补你。阿公啊，你若是愿意跟我斗相共，为你阿妈兄摕到乌册，我保证。我一定会当行你一个活跳跳的白金钱。那，这个交易你有够满意无？妈啦，知影我要替江道成讨这乌钱，一定要原谅我的。阿妈，我有一件代志想要问你哦。你是谁啊？你来我们家，是伫开门上要创啊？七天啊，伊是恁哥哥超强，你袂记啊呢？我哥哥。我有哥哥，你敢搁会记你妈妈是啥啊？妈，你完了不？啊，你完了不？这是安那？那安尼啊？拢嘛是江道上的病符害。江道成竟然拢无甲我讲这件代志。其实哦，阮最近才发现江道生伊三条魂，拢附身伫个黄金的身躯顶。其实伊就是完完全全的江道生啦。竟然有这款的代志，超强啊！你哦，一定要提防恁黄金职工哈，千万唔通伤过相信伊讲的话。上好是莫有任何的接触，有听到无？伊嘛是黑白户，互伊害到遐尔惨。虽然讲后来白户是解开啊，啊，不过伊嘛是你的手头，我真正是要甲伊碎尸万段的。哥，我知影你对伊的感情足深的，啊，不过我嘛无希望你为着收分去做出错误的决定。我相信伊嘛无希望哦。你为着这件代志痛苦，你家己变甲安尼，你才是需要安慰的人。结果你煞颠倒来安慰我。我是你的小妹呢，啊，虽然咱两个哦真正相处的时间是为即马才开始，啊，不过未来足长的啊，我希望咱两个会当弥补这二十外年来失去的时间。哥。咱一定做会到的，对吧？超强啊！这边你出来哦，阮大家拢对你足期待，希望你能重新开始好好做人。你千万唔通让阿妈甲所有爱你的人失望，知影无？哥。我相信你一定做得很好的。要让莹死而复生，就需要有江道成还有乌贼。啊，不过安尼做，就让阿妈还有晴天失望。我到底要安怎做才好了？